象牙、利博海尔全嵌入冰箱怎么选？有好多型号啊。型号看上去太多，其实核心几个点掌握住啊，你就会清楚哪款最适合自己了。利博海尔拥有出色的保鲜技术，它为不同级别的产品搭配了不同的保鲜技术啊。如入门级别的 Easy Fresh 最适合保存蔬菜水果，有效延长7天。虽然是入门级别的保鲜技术，但它最适合家里有阿姨或者长辈操持家务，经常会去超市、菜场的家庭。其次就是大名鼎鼎的生物养鲜 BioFresh， 在保持低温的同时呢，维持内部湿度，可以有效延长蔬菜、水果、海鲜与肉制品的保鲜日期。下面这张图啊，可以清楚地看出对比。Easy Fresh 呢，生物养鲜可以做到更好的保鲜周期。前年德国柏林展会上面，利博海尔进一步发展了它的保鲜技术，新入2元大酱 BioFresh Pro 冷物养鲜 BioFresh Pro 海鲜软冻。那么冷物养鲜它是一种非常有趣的技术啊，据说它的灵感来自美国加利福尼亚的一处山谷，号称美国沙拉王。那么因为当地常年雾气缭绕，使得它的蔬菜相比其他地区会更加的润泽晶莹，看上去也更有食欲。那正因如此，利博海尔的工程师发现了这个藏在大自然中的秘密，最终开发出了冷物养鲜技术。这个冰箱会每90分钟投放4或8秒的冷物，滋润抽屉中的果蔬。虽然保鲜的时间没有延长啊，但可以提升蔬菜的质感，看上去会更加的有食欲。冷物养鲜是对果蔬的一种特殊保护，那么对肉类和海鲜类的食物的保鲜则由海鲜软冻来实现，它可以实现-2到0度的温度调节。我要抽屉整个都是-2行，我要一半-2一半0也行，我要全部都是0度，好，全部满足你。三文鱼、鱼子酱、澳洲龙虾保鲜不在话下。回顾主题，我们来了解完这些技术之后呢，再来选择我们需要的型号，就容易很多了。我整理了一份表格，可以看到不同型号带的保鲜配置呢略有差异。入门的5120只有 Easy Fresh， 但是胜在价格低廉，1499欧元，实际到手呢就只要13000。那搭配一台冷冻的5128，整体价格可以做到3万以内。如果可以提高一定要求，我们可以看到5150和5120的生物养鲜版本，在预算足够的前提下，我会更加推荐5150这一款，性价比更高，2099欧元，也是我们客户买的最多的一款。那么具体配置如下。基本上利博海尔的核心配置呢，它都已经具备了。如果你喜欢制冰，那可以搭配冷冻的5188，反之则搭配5128就可以了。根据表格的信息，我们可以粗略的看出啊，带了冷物养鲜的设备，它价格直接飙升800欧，多一个冰泉则要加100块，再多一个自动开门呢，再加700块。看上去是新功能啊，开模成本啊其实不低的。迭代几次之后，工厂收回了这个成本啊，大概率就会下放这些技术。如果我们的预算比较高，那也可以考虑5170、5180和5190。我是象牙，我们下期再见。